好，各位同学啊，大家好哈。今天是我们联系流的课程哈，第二次或者称为第二礼拜啊的视讯的，我不能说视讯啊，录影教学的课。那今天呢，我会把五音词法也就第二章所有的内容做一个了解，当然不是全部有讲完的哈，我们都是重点的介绍啊。那主要是介绍所谓的无音次化啊。方程式做无音词化的处理啊。通常哈，如果我真的很想念大家，因为这样就不能跟大家讨论无音词化干什么啊。因为我想借由互相的讨论啊，来建立同学的观念啊。尤其如果说同学有修热传导，我谈的比较稍微多一点，而且有实作啊。所以实作就是你们后来解的都是无音词化型的数学式子啊。那它最重要的功能是什么啊？那也在无音词化那流体力学里面的无音词化又透过无音词化，我们发现几个是好几个了啊。我们今天介绍主要是这样，因为是我们是连性流，主要介绍联络数的出现其他自然对流还有 Acre number 我们就可能都要交给这个学热对流的老师来去负责讲解了好在正式开始以前我们还是要谢谢我们苏同学很不幸当我的研究生本来是要求他来旁听，结果现在变成我们的义务助教大家要谢谢他了大家都认识嘛那当然也要谢谢另外一位苏同学当老师在板书上做订正也公告给大家了欢迎所有同学你们看完录影带板书会照相照起来了你们希望你们真的能够把它抄成自己的笔记，加注自己的看法和注解。如果老师有错误的地方，随时跟苏议长联络一下，好不好？我们可以更正等于是帮助大家嘛OK， 好，我们先看看无音次化好，我这边是直接去讲怎么做了可是，在讲怎么做以前我们还是回归一下原来的我们适用于压缩和不可压缩的都可以的当然基本上还是 constant property 的同一方程式我们当然只讲流场的不讲温度场的好，这个两个同一方程式大家还有印象吧它适用的范围这同学要自己去了解，我们讨论的非常详细了OK 这个先看一下这就是叫连续方程式，这叫 momentum equation 动量方程式，或者比较完整的名Navier-Stokes equation 这两个数学式子，它们都是有音词化。有音词化什么意思呢？你把所有单位乘起来是有一个物理量的这叫有音词化的意思当然你自己去思考，这我们都讨论过每一个项代表什么意思单位时间、单位体积的什么里面的质量的变化你把所有物理把它写出来就可以知道了所以它是什么有物理量的方程式 OK 那我们看看，如果我们透过无音次化无音次化怎么做的基本上是在这里我先讲结果这边这是经过无音次化 Navier-Stokes equation 的结果事实上就是比较重点的要介绍的这 Navier-Stokes equation 或者是称为momentum equation这个是经过无音次化的 continuity equation 什么意思？它没有大变
就像 x 平方加 y 平方等于1，我们不知道，它就是一个数学式，叫做没有单位啊。所以有没有物理？事实上还是有的，因为它透过我们这些的无因次化的参数啊而产生的啊。当然无因次化最重要我们要做它的原因啊。如果同学修过这个传导，无因次化以后，你的解，你的所得的，如果有解析解，所得的解析解可以代表很多种不同的边界条件嘛，或者甚至说物质嘛热传导现象，相同的无因次化功能对流体所以很多科学基本上在求解方程式或者想更深入了解它的物理现象通常我们会做这个动作让我们所得出来的解，不管它是解析解或者数值解甚至实验所得的流场的解的观察现象。所以解从现在流体力学来讲，就是你们在解的什么速度和压力速度看是2维还是3维很单纯就是速度和压力相组，对不对因为我们大部分人还分析了嘛，不可压缩流密度都不用考虑 ，constant property viscosity 等于常数，热传导性度等于常数，是不是那些都不用考虑所以基本上就是2个方程式，2个未知数压力和速度是不是2个？当然速度因为分成三个 component，2维的就变成2个 component 而已。OK， 好，我们现在看我们先把为了要做无因次化，它能代表更多的解我们先要这一个这是同学会稍微困扰一点一个我把这就是课本讲的free stream velocity 这 free stream velocity 针对就是外流场这样去想也就是说一阵风吹过一个什么任意的物件管它是圆柱是流体那风的速度了可是内流场通常就用平均速度那不管是平均速度或者 free stream velocity， 就是简单的说就是一个常数那这个我们待会谈这叫自然流场。自然流场就表示说没有速度它的会有速度，没有 free stream velocity 它速度的出现是因为什么密度比如说空气密度的变化这个再稍微介绍一下，比如说我们皮肤表面一定比现在室内的温度，我们就开暖气来的怎么样高嘛所以会有温差，温差会造成什么密度的不一样我们不是讲嘛热空气往上走，对不对所以就会有非常非常 low speed 的速度产生所以事实上它有速度的那个速度呢我们就用这3个这3个等一下我会再做介绍如果没有 free stream velocity， 我们称为 free or natural flow 课本上是用 natural flow TUI free or natural flow 来表示当然你看我画这2个，当然是这2个我画了2个安格曼就比较重要的我们先介绍这叫特征长度，也没什么，外流场呢就是 body length 物体的长度，内流场就是水力直径我相信不管 body length 或水力直径你在大学物理老师都有讲述过，我们称为这个叫做特征长度为什么呢？它是为了让你 x component 有 x y z 坐标长度除以长度变成无因次化所产生的OK 好，那这2个我特地没有把像课本是用 V0我的印象我特地用个 U 不太一样用的符号稍微有不同。那其他也是一样不管是流体的压力、密度、温度、viscosity、conductivity 和 specific heat 00都是 free stream 的，也不要想太多。通常这3个都是常数，什么了不起？通常不研究温度上，T0就是常数，也不用这个不要管
通常我们是 incompressible， 肉你也不用想，剩下是这压力的，因为这叫 general case。像我们列了一大堆方程式，就实际应用呢，做很多很重要的简化啊，在简化过程中不影响什么我们所测的或者所计算出来，不管是解析解或者数字解对实际的应用的影响啊。再讲一遍，你看，通常是 incompressible flow 啊，气体马赫数小于3，也是 incompressible。通常我们是分析等温流场，气体有没有？这当成常数合理吗？对不对？好，对 incompressible P 本来就只有一个值，叫比色 CP 等于 CV 等于 C， 我一直都会这样讲，是吧？啊，这个热传导系数或流体的连质系数还是常数，不会，它随温度的变化跟变化不大，一等温都是常数了。OK 啊，好。所以不要看着它很复杂，你把一想，观念清楚，想象清楚，其实都不难，啊，先要建立这个想法，不要看到那么多符号就放弃了。OK， 好，如果对非稳态的流场啊，非稳态流场当然有分析啊，可是大家开始入手，你们说实在啊，大部分都分析是稳态流场，啊，用非稳态的来定义一个驻留时间。中文叫 resident， 叫驻留的意思啊，驻留的时间啊，还有一个温度是涡天的，如果有分析温度场的话，啊，大部分是用闭温啊，当然如果是固定 heat flux， 可能就不是用固定闭温啊，当成它的参考值啊。我们有了这些以后，我们就可以把原来有因次的有因次的是什么？第一个就是长度嘛，对不对？啊 ，xi 什么意思 ？i 等于1、2、3嘛，就是 x、y、z 嘛。啊，简单来说，长度除长度就是无因次了，没问题了啊。压力啊，这是你要求的，这是如果是内流就是入口压力，如果是外流就是 free stream 的pressure。就这么简单啊，压力的变化，然后除上肉力肉力那边也讲，按你的我们的 free stream velocity， 那有人会用1/2，这是一个常数，没差。你只要记得，你用1/2，他有没有用1/2？有人喜欢用1/2，是因为跟本力equation动能代表它动能扯上关系。要不要用希汀尊片不同的，比如说计算流体力学不同的教科书会有稍微有不同的定义，可是没差啊。那同学自己要去看的时候，反正不容易可以知道这本来就是当物理量单位一样，所以出来的这个无因次化的压力也是一个没有单位的嘛，对不对？相同的，这个比较简单的那我这边会写，先把这是在 Navier-Stokes equation 第2个方程式，动量方程式出现的Rho-star 或 μ-star。也没什么，如果是常数的常数，没差大家数学比较差，对不对？这没有关系，这叫做 del 是 partial x， 对不对？所以分母是长度，分子再乘一个长度就结束了这长度就变成无因次化的 del， 是这样的很简单嘛温度有没有？温度是温度，没差，这是我们要求的，对吧？不分析温度场，这就结束了嘛这是叫做什么？无因次化的时间同学要想想，时间乘上速度除上长度，也是一个无因次化，所以它叫做无因次化的时间。steady flow 你就更不要去想它稳态的速度没有问题我们用的当然也可以用 VI 啦，对不对？因为速度有3个分量用成向量乘上速度乘速度，这个大概没有问题考虑到什么能量方程式，再去考虑无因次化 K 无因次化的 CP， 还是一样讲，大部分是常数most likely most cases大部分的常数。
啊，所以这个不管我们在推导 Navier-Stokes 都是很 generalized 的 Navier-Stokes 规矩啊。我上个礼拜有跟大家介绍说，如果我是大学部老师，我会推导 Navier-Stokes 规矩，就是根据 constant property 啊直接来表，会比较容易接受，比较容易简单那可是我们叫研究所所以所有的 case 所有的可能情况都要考虑进去才会让同学觉得说，哇，研究所好是不是可是你先去想说，简化的情况是怎样，而且简化以后，大部分的流场分析甚至热场分析都是可以应用的。好，我们利用这一些的，把原来的管叫密度加时间加速度，就这3项嘛，连续方程式。透过上面自己去找如果你要熟的话，我建议大家就是自己推一遍，看会不会变它结果了是变它，我们不能再玩了我们玩了推导玩太久了，有没有感觉？是不是？同学都要俩拱了，OK 你看这2个数学式子有没有差别？完全无差。所以我这边连续方程式the same form 其实是一模一样这从数学上来讲，也就是说，比如说我们用因为同学现在大部分除了做实验，大部分在玩 CFD， 做解析解比较少第一数学能力不够，现在 CFD 也很强，对不对by its no dimensional flow parameter no dimensional 就是看密度的无因次化的参数时间无因次化的参数都放进去，形式完全是都一样。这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你在写程式的时候，在想做它的什么求解它的时候不管你是用有限体积或者有限差分不管用什么数值方法对电脑来讲，这2个它是解相同的方程式。OK， 当然你玩 CFD 通常我们就会把实际的流体的密度、速度直接数据，可是它会到内部去做无因次化是在解这个，解完以后再乘上这些分母，就是你实际的这是无因次化的功能可是很重要的关键就是连续方程式没有跟上变。我们现在看无因次化动量方程式，或者 Navier-Stokes equation 我这写的是形式这叫做什么？所谓的外力用 plan 在这边也就是把压力项独立出来把压力项独立出来大部分教科书会这样做把压力项独立出来。OK 所以这外力还是一样，这是重力，要所有的表面力还压力和应力，就这样这是外力总和等于单位时间动量的变化。这是叫什么 Stokes viscosity relation 1845年当然看起来很复杂，其实当你简化，比如说到2维，变得简单很多，变成 constant property 也简单很多。有没有印象？再提一下，叫做 Laplace， 我们称为 diffusion 就是变成这一项就变 diffusion 这个不可压缩这边有等于0的情况下，好，这是一个完整的最 original 的 Navier-Stokes equation， 它所有的表面应力不含压力是用速度、体度来表示 ，OK 按速度的3度来表示好，如果是 high speed 其实你去讲就是 force flow 强制流场，也就是说这流场的产生主要是靠压力变化这样去想，而流动的它很简单的去想一个管流系统，为什么会动？因为有压力差。为什么要有压力差？要克服壁面的阻力，就这么简单所以同学还是要把大学部的流体力学
开始讲连字，考虑流体连字性最单纯的是管流系统或者内流场系统的物理意涵去做一个复习好，在强制流场，尤其在比如说可压缩流，甚至大部分的不可压缩的，如果你高度的变化没很大，肌都可以被省。不，这个呢，因为它等于零，所以它也简单说它也被省略不可压缩流场，对不对？所以这两项就不见了。OK 那我们对于所谓的我们称为这强制流场强制流场它的momentum equation， 我之前的历史会就是这个样子，省略，简单说省略中一项这个不要再强求因为我这样老实讲这个所有的到目前为止，浪当时我们都是在等于负2/3缪，对不对？还没有定论只是发现就是理论上它还无法充分的去做解释可是实物上都对OK 这个不要想太多好，从这边我们把一样，这里包含了什么？压力、速度、密度 ，viscosity 也有无一致化 ，U 每一个 component 的 U，X 都在这边用新的无一致化参数带进去，得的结果变成这样，拢相共，但是多了一个叫做梅洛数好，也就是说把这边的数学式无因式化以后，我们发现有一个新的数字叫做雷诺数。当然，所谓数字就是根据你的流场的什么密度、速度、特征长度和流体本身的连字性，他这样去想肉磷不可压缩流，缪磷constant property， 所以基本上这个没有变，只剩 U 和 L 有改变，会改变内容数，没错吧？好，我们自己看我们画2横，对不对？其他都是1横，不死这特征长度和流体速度 ，free surface 什么平均数，来决定雷诺数的大小。简单的说是这样子吧，会变化的主要是这2项OK 当然特征长度，比如说几何形状固定的，特征长度不变不管它是水力直径还是body length，所以反而变成什么？流体的速度，所以速度越快，雷诺数越高，大家就会这样讲对不对？那当然会跟流体本身的连字性有影响。当然，我们流体连字性就当然常数不同的流体会有不同的连字系数所以我们把这叫做惯性力，这叫做什么？连字力事实上就代表什么？你把雷诺数这边把它放进去，你要事实上一个叫惯性力在哪里？在这里，连字力在这里，就这个意思那它变得求解它通常 Shift theorem 它也在这样求解，为什么？它会去辨别我们大学部流理也学过，雷诺数的大小决定它是层流还是无因，它是一定要无因式化才能知道你解的流场或者你的边界条件、你的初始条件是在层流场还是问流场OK 所以雷诺数变，所以我们大学至少学了说雷诺数大的时候，对于内流场而言大于2300左右通常我们是讲说2000到4000之间会变成问流场流体的性质会流体速度速度在地面上的性质会不一样，流体特征也会非常不一样。OK 那这边都可以写出来这边我就写个雷诺数变成唯一的 flow parameter，
这什么意思？是我写中文，无因式化方程式是这个任意牛顿流体的统一方程式。也就是说，你在解这个数学式子解完以后，是根据它雷诺数会有不同的值出现，不同的答案出现。可是它是不是代表你要解的那个流体？不是，还代表相同雷诺数的流体。无因式化的方程是不是变得非常非常重要？啊 ，OK， 这从这边去体会了好不好？好，下面我们再看一下这是老师给同学的建议也就是说，你们既然出 rho 0 UL 既然那么重要，它的单位写，它就跟谬0一样你就是雷诺数的确是无因式化，跟谬0这样谬0怎么来的？这是跟什么牛顿流体的定义，对吧？这我把它再加一行，加一行就代表说牛顿流体的定义满足这个方程式嘛，对吧？那这回头去看，因为这个有单位嘛，叫应力嘛，对，单位面积的表面积嘛，是不是一样？这就是自己去练习去 check， 这个相同的物理量OK， 这是有关强制流场雷诺数为什么会变成最重要的显现流体特性的一个无因式化的参数。OK， 下面如果最后其实我本来是不太想讲的这应该交给田老师去讲有关热对流不过既然有外系的学生你们稍微了解一下机械系怎么这么难练的原因在哪里因为还要修什么热对流是不是OK， 好，这我们称为自然流场，通常就是速度非常非常的低在没有风扇的情况下我会尝试这样解释。你运动完了，一种叫心静自然流，那叫自然对流；有吹电风扇的叫强制对流，就这么简单那自然对流靠的是什么？密度差产生的什么浮力不同产生流速浮力不同是因为温度不同造成密度不一样，所以我们就利用什么跟温度、密度和温度变化那他从实验上看到这个现象贝塔是叫做 coefficient of exclusion。这要靠同学了我这是 constant P 了这边我认为有少写这当然交给我们苏同学去帮老师修正如果我们这边讲 we only care about with variation in G 在 G 方向密度在密度方向在重力方向那漏 G 大概就可以等于它所以我们新的这叫做 momentum equation 或者 Navier equation 这里同学其实你这样去看就是跟原始的强制流场的有什么不一样？大家看一下差别在哪里？是不是？我认为这边还有一个GZ 的认为没有 GZ 好，那多了这两项，我们就新定义一个 P star P star 看原始的 P star， 你看又多了这一项，简单的就多了这一项，本来是 P 减到 P。coefficient of exclusion 基本上你可以把它当成常数gravity 也是常数对不对？哪 gravity 会改变那我们新的无因式化的针对自然流场的无因式化统一方程式就出现
啊，跟原始的有什么不一样？又多，除了雷诺数的平方啊，是不是平方？帮老师解个啊，还多了一个新的叫 Gratiana。啊，Gratiana就是因为什么？这个温度的变化造成，啊，温度变化造成密度的变化啊。那很不幸，因为它没有 free stream velocity， 它在外面离得很远的地方都是什么零，所以这时候我们如何知道它的 U 呢？啊，就运用对于自然流场啊，因为流体温度，流体在不同地方有不同的温度啊，产生密度变化，造成浮力效应，也就是重力效应啊，有所谓的重力效应啊，不能被省略的情况下，对不对？C cannot be neglected的情况下啊，所产生的这个流场啊，那我们就新定一个 natural flow 的 free stream velocity 啊，μ0。哎，你看这样定，如果是 pure 的 natural flow 啊 ，free stream is zero，free stream velocity is zero， 没办法，我们就定这个啊。那我们又知道雷诺数是这样的，而雷诺数就等于1嘛，那这就没有了，那 Gratiana 就变成 single free 了 ，for what natural flow。单纯的自然对流流场走法成为啊，通常我们会先分析单纯的自然流场啊，再去进一步分析 combined， 也就是说不但有 gravity effect， 外面的速度啊，外面也有速度啊，那时候内容是成绩啊，所以它是比较难，比较难哦，大概介绍就这样，介绍在它其实。从 CFD 来看，它难是难在你在解流场的时候，你要顺便一起解热场，啊，要一起来解，而不是分开来解，啊，它最重要插补啊，不管从解析角度来看，或者这个数字角度来看，啊，当然实验就比较没那么重视，但实验区会根据不同的 Gratiana number 啊，得到一些重要结论。谁不知道靠实验就会有 correlation 的出现经验公式、经验关系式来应用到热对流的流场有关这个所有统一方程式，包含到现在的无因式化，我们就介绍到这里休息一下。